最近跟朋友聊天，大家越来越认同一个观点，那就是钱得花在刀刃上。像有的朋友过去花钱从不计算，现在所有支出直接砍半，连煎饼果子都不敢加蛋。还有的朋友在停买期间加了很多购物车，说解封后一定要报复性消费，结果还没解封就开始习惯性省钱，甚至学会了自己推头发。虽然是个例，但从侧面反映了消费市场的一些情况。今年上半年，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同比下降 0.7%， 3月份以来也连续出现了负增长情况。不难理解，疫情确实让一些行业受到了重创，人们的收入缩水了，消费能力下降了，得捂紧钱包过日子了。日本社会学家三浦展说，大的灾难过后，人们的生活方式会发生一些变化。这次疫情或许使人们的消费观念和消费习惯发生一次转向，把市场推向下一个消费时代，也就是很多人提到的第四消费时代。什么意思呢？这是三浦展在第四消费时代提到的一个概念，就是人们从原来的追捧时尚流行、大牌奢侈品的消费观，转向注重自身需求、产品质量和舒适度上。国际品牌、潮流趋势不再是最重要的因素，人们买东西更多看自己需不需要，更多挑好用不贵、性价比高的。虽然书中提到的是日本从20世纪初到现在的4个消费阶段，但跟我们多少有一些相似之处。这个样本可以拿来参考，通过对4个消费时代的分析，帮助我们理解消费市场的历史变迁和目前状况。第一消费时代离咱们有点远了，大概是1978年到1989年，这个阶段是以1线城市为中心的消费阶段，人口不断向上海、北京等城市发展，促进了城市地区的消费增长，消费重心也从农业转向轻工业，比如自行车、缝纫机、手表，并成为老三件。我小时候还骑过3把大杠，如果当时能把这些配齐，说明家庭条件已经很不错了。不过第一阶段能真正享受到消费的仅限于城市的中产阶级，其他大部分人还处于贫穷状态，也就是存在着消费差距。第二消费时代是以家用电器为代表的商品在全国的普及，时间大概是1990年到2008年。这个阶段由于生产力逐渐释放，近代工业化迎来了真正的发展，冰箱、彩电、洗衣机成了生活的标配，被称为新三件。这个时候的消费主体大多以家庭为单位，消费倾向也都是买大不买小，特别是电视，谁家的大，一群小孩就去谁家看。到了21世纪，又进入了住宅市场化时期，跟房子有关的支出迅速增长。如果谁在这个时间段买了房子，那真的可以躺着数钱了。到了第三消费时代，消费主体开始从家庭转向个人，注重个性化、差异化、高端化和品牌化。时间从2009年到现在，这一阶段的消费来到了顶峰。我们可以明显感受到商家的各种营销手段和噱头，欧美大牌、明星同款、限量发售，总之就是要把你兜里的钱都掏出来。作为消费主力的 Z 时代，一方面是商家无孔不入的广告诱惑，一方面拥有远比父辈们更富足的物质基础，自然在消费理念上更超前更大胆。之前公司的很多年轻同事，一个包得花半年薪水，一套衣服顶我整个衣柜，让我觉得我还活在第一消费时代。这无疑为信用卡、白条借呗、小额贷款的产生提供了绝佳的条件，现在点个餐都能收到贷款的消息提醒。另外互联网抹平了信息差，没看过自然不会想要买，但现在打开手机，电商平台、短视频、直播就像移动的商品橱窗，那种新鲜感让人们产生了欲望和冲动。第四消费时代到来之前，一般会出现一个巨大的契机，像日本经历了2次大地震和雷曼危机，经济长期不景气，造成了收入降低、人口减少、老龄化严重等社会现象，人们开始重新审视生活和财富的意义。他们不再通过消费实现个人价值，不再注重物质上的攀比和享受，而是理性的选择简单的、去品牌化的、性价比高的商品。与之相似的是，疫情的反复也潜移默化地改变了我们的消费习惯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不管是频繁发放的大额消费券，还是各电商平台的拼命促销，好像都没有激起太大的浪花。之前跟消费有关的高频词汇都是什么假精致、高配思维，现在变成了攒钱、平替、价格刺客。另外，共享的概念也开始受到重视，一些闲置的商品，很多人会放到二手平台，这样既可以减少浪费，又能将商品的价值最大化。而且慢慢减少闲置，你会发现很多东西真的不需要，用物质的精简反倒能换来精神的充裕。虽然大家花钱少了，但是对品质的追求没有妥协，也就是以较低的价格买到质量过硬的商品。人们不再盲目追求大牌奢侈品，而是更加注重性价比。国产品牌的异军突起恰好说明了这一点，毕竟这些品牌质量过硬，价格便宜，没有过高的品牌溢价。最后以我个人为例，咱们聊一聊疫情之下的第四消费时代应该改掉哪些有风险的消费观。第一个是改掉用信用卡超前消费的习惯。我自己有几张信用卡，花呗白条的额度也不低，所以买东西的时候就习惯用这些工具提前透支，毕竟花了之后有1个月的周转期，只要现金流稳定就能按时还上。但这会造成一个假象，就是信用卡里的钱我会觉得就是自己的钱，
一张卡额都几万，几张加一块就10-20万了。这笔钱让我觉得自己还挺有钱的，也就诱发了我有能力买新手机、有能力买新球鞋的冲动。但疫情期间，很多人的收入都受到影响，特别是底薪低、全靠奖金和提成的职业，就可能引发资金链断裂的风险。没有储蓄习惯的人会发现，信用卡要还，房贷车贷要还，正常消费也不能停，拆东墙补西墙，搞得焦头烂额。所以现在消费我都是能不用信用卡就不用，除非是生活必须又周转不开的时候，这样至少能让我清楚自己几斤几两，在付款的时候悠着点。第二个是改掉为满足多巴胺而冲动消费的习惯。多巴胺咱们提到很多次，一种让你产生欲望的神经传导物质，可以简单的理解为它的释放会让你产生想要买新包包、新衣服的冲动。不过一旦得到了，它就打完收工，转而产生新的欲望。你看，这就是成瘾的过程，你不停的买，买完就不喜欢了，还要继续买新的。因为只有新鲜的、未知的，能让你产生预期的东西，才能刺激多巴胺的释放。最典型的例子就是盲盒，那种充满预期的神秘感，让你一旦入坑就停不下来。除了盲盒，商家也深知多巴胺的作用机制，联名款、限量款，还有频繁的更新换代，总之让你在满足和欲望之间不停的拉扯。现在我都是非必须情况绝不打开购物软件，什么消息提醒、什么破事流推荐全都不看，跟逛街一样，只有不去逛才能不去买。碰到需要的东西，就先给自己1周的冷静期，而且经常是没有它，好像对生活并没有什么影响，也就不再需要了。第三个是改掉为可能省钱而预付消费的习惯。什么是预付呢？大家应该有去理发店或者吃饭，然后被怂恿办卡充会员的情况，比如享受会员价、充300抵500等等。我之前也是碍于面子，或者觉得以后用可能省钱，就勉强答应了。但慢慢的，我都不知道自己办了多少张卡，充了多少会员，钱没省下来，反倒因为使用率太低，浪费了不少钱。而且最尴尬的是，我以为我省了钱，但一些团购 app 上的优惠活动要比办会员还便宜，活生生的杀熟。另外，由于疫情这个特殊原因，有个问题不得不考虑，一个店铺能撑多久真的说不准，实体店的边际成本都很高，所以不管是小店还是连锁，都有关门的可能性。我的减法卡就用了2次，疫情过后再去已经拆了门头，所以预付消费在保证店不倒闭，你又频繁使用的情况可能会省钱。如果没有这2个条件，最好不要办。第4个是改掉不储蓄不理财的习惯。很多理财类的书都强调了储蓄的重要性。财务自由之路提到，没有人能仅仅通过挣很多钱就变得富有，财富产生于你对金钱的留存。咱们能发现，有些人1个月挣3000还能存一半，有些人1个月挣3万也是月光族。生活水平往往随着收入水涨船高，所以没有储蓄和理财习惯的人是挣的越多花的越多，始终没有抵抗风险的现金储备。疫情之后，我的一个朋友四处借钱，本来收入不低，但也花钱如流水，风险一来打破了原形，最后只能把车卖了。存多少钱合适呢？美国知名投资人马克·库班的建议是，至少存下6个月的收入，如果1个月挣1万，那就是6万块钱，以便在困难时期帮你还房贷、信用卡和日常支出。另外，我现在也开始培养记账的习惯，这样就能清楚地知道钱的流向，哪块多就适当缩减。连库班这个亿万富翁买东西时都要砍价，我没有理由不节俭，对吧？其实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消费观念和习惯，没有绝对的对错，只是通过疫情让我开始反思消费的目的，重新审视需要跟欲望的关系。如果一个东西能解决某种必须解决的生活问题，那它是必不可少的。但如果只是为了满足感和虚荣心，不会给生活带来实质性的改变，那还不如以现金的方式留存，来抵抗生活中不确定的风险。有句话是，你今天花的钱决定你3年之后的生活，所以在消费这件事上，我们也应该看远一点，不然透支了未来，未来一定会让我们加倍偿还。